今天是敦和宫赵天君财神爷356周年圣诞千秋，庙方展开一连串庆典活动，宫里宫外热闹滚滚，来自各地的进香团游宫阵头一大早陆续涌入为财神爷祝寿，庙内直角求发财金及财神爷宝座等活动，信众络绎不绝。平安，平安就好。福财是信达千秋，嘿，来这嘿求平安嘞，求发财。哪里都来。哦，几乎每一年都有来。我们财神爷庙是咱信仰中心啦吼，看到这么热闹，这么多全省的游客吼，啊，这些游客拢来，真拢来参拜吼，拢比啊咱所有的全省吼，来自于咱啊全省所有的啊游客呢，啊，会当讲拢合家平安，大家大赚钱吼。响彻云霄的鞭炮声不绝于耳，宫前广场的炮轰财神爷吸引众多香客及民众围观，象征越炸越旺，期许在财神爷及众神明庇佑之下，所有乡亲事事顺利发大财，同时繁荣地方发展。啊嘛带来就足济人潮，啊带来就啊真济观光。赵家墩嘞有真济真好的美食，啊包括啊咱的这个麻糍啦，拢是特产吼，啊非常的济吼，啊希望嘞除了讲啊来甲咱财神爷接收以外，会当吼伫咱好山好水好人情的这个草屯吼，啊留下着啊咱上好的这个回忆。有长官来宾分别点燃马炮。恭送财神爷起驾绕境，为活动掀起最高潮。沿途并将在惠德宫、救援环及分巢路等五处定点炮轰财神，所到之处锣鼓喧天，家家户户设香案祭拜，祈求平安顺遂。各宫各庙哈，积极来咱敦和宫绕我们草屯所有那个市区与郊外分成两队来绕境啊，保佑哈国泰民安啊，大家拢平安顺利，身体健康。啊吼！大家拢发大财，祈求咱的财神爷吼，用庇护吼，我们的证明吼，大家做生意也大发利市吼，啊，做头路吼，大家拢事业顺心，大赚大财，啊，大家身体健康哈，事事大吉利。敦和宫主委林怡玉表示，透过东京泰的宗教文化祭活动，延续民俗传统，期盼祈求财神爷庇佑地方安宁，财源广进。民意新闻侯以伦草屯采访报道。